我陪你穿过的快乐和单纯，我就心餐厅你吃上饭就很有味。如果我跟你混在一起，你就 order ramen。不止在你最美的时候看你，你是我的 highlight， 怎么能够分心？只想给你幸福，苦恼的你我无法习惯。啊啊啊 ！Oh oh， 你不是别的谁 ？Oh oh， 你是我娱乐的美。或许你跟我歌迷分享同个人的爱，但是你特殊是你过，我都一定在。谁让我算命信的都骑摩托车，带你上山下海，胡总你听我唱歌。曹颖朋友大家好，我是王 Aiden， 我现在在曹颖巴士上面刚结束，超开心，心情其实是颇平静，因为我在上车之前剪了一支 reels， 马上发上去。然后今天一整天也刚去表演完回来，所以其实算是一个以前可能会觉得算会有点紧张，会觉得跟要跟粉丝互动，怕会不会没有办法表现出真正的自己这样子。但其实我慢慢适应之后，最近就觉得说，哎，其实大家也可以把我们最平常的方式表现出来，所以其实就是一个蛮自在的互动，开心轻松。就是刚经过我家的时候，我很想把我家跟大家分享说，其实我住这了，但是好像不能这样子做，所以我还是忍住了，对。然后还有跟他们一起在台北的夜空下唱歌，突然在想刚想说，真的很谢谢你们每一个人来，有些从台南，有些从台中，有些从桃园，就是为了我们这短短的一个小时半个小时，我觉得其实真的很受宠若惊，所以我会尽量把我的事情做好，无论是我的音乐，我的表演，那你们也要把你们自己的生活过好，无论是有在医院上班的，有些在旅游业上班的，有些还是学生，国中高中大学都是，我们一起加油，我爱你们。因为你是我的宝贝。